小朋友们，动物园有几只大型动物走丢了，你能帮忙把它们赶回各自的笼子里去吗？下面我们来看看它们长什么样子。老虎。河马。Thank you.
袋鼠。找到了，咱们把它们装进各自的笼子里去吧。袋鼠、长颈鹿、狮子、老虎、大象、河马。